算上迪亚特酒吧的，还差一些。找谁凑呢？林姐，在吗？他一个人的，在这呢。林姐，林姐在吗？伯母，我们查半天了，也没人应了，是不是着火了里面啊？福斯，快报警啊！李腾找上门来了，我已经很小心了，我不知道他怎么知道的。你放心好了，我没有提到你，我把所有的事情都推到尹浩然头上了，反正这事儿跟他有关系。傅方思，你明明就是一个这么自私的人，为什么大家都愿意帮你？这些小伤不用担心。哎，你知道吗？平时我没事都拿玻璃出来玩一下的。还说这里那么高，摔下去怎么办？一时着急没顾上。方思，对不起啊，我搬过来都没跟你说一声。如果没事的话，我先回去了。明天我找人去弄这个窗。浩然，别再拿自己的钱投进璀璨里了。我会和李唐说，降低现在的宣传预算。没必要。我不需要你这样的补偿。不要误会，我不是用这个来交换你的原谅。一直以来，我都是个很自私的人，做所有事情都是为了自己。高层的反对，只有我一个人在坚持。因为璀璨成功的话，别说中国区总裁，我直接会进董事会的。那要是失败了呢？做生意跟打乒乓球一样，对方打过来一个球，你能接住的话就可以继续，如果接不住就退场。如果这一次失败了的话，就是我自己的问题。总之，这件事与你无关，你也不要再介意。如果你要恨我，要讨厌我的话，可以继续。没事的话，我先走了，谢谢。我没有恨过你。一直以来，我都没有怀疑过你。我那么相信你，没想到是你把我的工作室。我当时真的懵了，不知道该怎么办，也不知道该不该恨你。今天我去找你，本来是想跟你说，把以前的事情当粉笔字擦掉算了。今后我们还可以继续做朋友。可是我一想到之前那些花，还有班杰的话，我只想对你好，我不需要什么回报。方思，我喜欢你与你无关，但是你不能阻止我喜欢你。
的小呀小皮，哎呦，你们俩怎么抱在一起啊？妈，伯母，浩然，为什么现在女孩子都喜欢你这种披着暖男外衣的渣男啊？喂，乔瑞斯要推荐璀璨上时装周，把合约传给我办。这么爱演好人，我这次就让你演死人。我特地要留着这个锅，就是要时时刻刻警告你，多危险呐！啊，你烧这个锅就出门跳舞了，差点都把房子给烧了，你知道吗？我问你，你们俩为什么要抱在一起啊？妈，哎，我拜托你，你小心一点行不行啊？你这样我怎么放得了心嘛？你别给我扯开话题，我是在问你，你们两个为什么要抱在一起？哦，对了，还有，你这个臭小子，你怎么居然搬到我们隔壁来了？你是不是没事偷听我们说话？人家说隔墙有耳，说的就是你这种人。妈，人家住在隔壁，要不是他的话，咱们房子就真烧了。哎呀，好吧，好吧，好吧，那搬到我们家隔壁这件事儿，我暂时不予追究。可是你还是没告诉我啊，你们俩为什么抱在一起啊？你听到没有啊？以后不能烧这个锅就出门。哎，你不是还有事儿吗？哦，对，我回去。谁叫你回去的？妈，你这是什么态度啊？人家可是我们的救命恩人。我这什么态度？我要留人家吃饭不行啊？你究竟想问什么嘛？伯母，不如这样吧，我请你们吃饭，反正你们的厨房也用不了了，我先回去换件衣服。啊，对，还有，我没有锁门。啊，真的？那赶紧回去吧，别丢东西了。你回去了，千万别出来啊！我妈的事情我搞定。你回来！哎，我说你啊，之前跟小李子喝酒喝到半夜，你现在又跟他，你到底想怎么样啊？他跟湘南的事情现在闹得满城风雨，你还去招惹他？妈，我跟他不是那种关系，我们真的只是普通朋友。普通朋友能抱在一起啊？那个是朋友间的拥抱。而且现在人家租房子住，就是为了我的项目才把自己的房子给卖了。你说什么啊？这小子花样怎么这么多啊？他到底什么居心啊？为了你卖房子？人家真心想帮我。你没骗我啊？你要记住，我们傅家的家训，我倒背如流。倒是妈，你以后一定要小心，不然我真的会担心死的。好了，我知道我会小心的了。还有你也给我眼睛擦亮一点看人啊！我眼睛擦得很亮的。哎，你没发现晚上我的眼睛会发光吗？别跟我皮了。好了，反正今天饭也做不成了。不管怎么说吧，他总是我们新邻居。今天妈请客，真的啊？哦，你不许查人家家底，还有，不许问他跟湘南的事情，听到没有？你说这什么话？我是那种爱管闲事的人吗？你不是吗？你是闲世界的钢铁侠，全世界的闲事都被你私有化了。钢铁侠，闲事私有化。哎，李总，哦，这是我们所有花边的款式。他和尹总去看场地了。这么严重的情况，你怎么没有选择第一时间跟组织回报呢，小
耐。李总，我觉得你没必要再盯着他了吧，反正他都决定跟你复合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方思决定要跟你复合了。什么时候说的？跟谁说的？怎么说的？快说，说清楚。李总，你别激动，那个，其实方思也没明说。你瞎说，谁搞得我差点心都跳出来了。不是李总，我这么说是有原因的。他前2天问过我，说如果有一个人曾经对不起他，现在又对他很好，问我怎么办？难道说的不是你吗？不是我，不是你啊。还会有谁啊？对嘛，所以说啊，我觉得你真的没有再必要盯着他了，真的没有什么时间管乔瑞斯的事呢。今天就是因为嘉欣在店里，所以他才去的。哎，当然，以上只是我的推论。什么推论？简直就是非常的有道理。不对啊，不行，让他跟那个姓尹的变态走得这么近，那个姓尹的花花肠子这么多。我跟你说，你赶快找个人去替他，叫他赶快回来。我叫他总得有个理由吧？不行，这个不靠谱。那你要是请不到人，方思一定知道我们2个在耍他了，这样他一定就不会再理我了。你们这种做地下工作的，一定要信任上级，绝对服从。快去！好，事儿真多，管我自己不就得了吗？这个场地确实比以前的好，礼堂很会选地方。可是这个价钱比之前的要高出2倍，我觉得这样下去不行。接下去还有秀，还有时装周，我担心你撑不到璀璨2期上市。浩然，还是让我跟礼堂谈一谈吧。你不用跟他说，也不用劝我放弃。临阵退缩的事1次就够了，我不想再被黄玫瑰甩一脸。你曾经跟我说过，不是每一个人都有第2次机会，所以这一次，你让我坚持到底吧。但是至少得让礼堂知道这件事情的严重性。喂，小奈。方思啊，那个宣传部有很重要的酒会，所以李总让你马上回来。今天晚上，没人通知我啊。我这不是在通知你吗？10万火急，很急很急。还回公司啊？到底是急还是不急啊？哎，好了，就这样吧啊，快点啊！喂，怎么了？小奈说今天晚上公司有个酒会，那我先走了啊。改天再聊。拜拜。拜拜。快下车啊！换完衣服还要做头发，会来不及。现在是很重要的酒会，你怎么早不跟我说啊？你现在跟催命似的，还不让我开自己的车，明天早班高峰打车很麻烦的。临时加的，省得姓尹的缠着你，死变态，死变态，死变态。喂，你在笑什么啊？没有。我打不到车，你很开心啊？客户临时加，总不能拒绝吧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大不了明天我来载你嘛，快下车。快点，快点下来啊！到啦。涂方师，你给我出来把话说清楚！你要是今天不出来，我就在这里不走。当初是你自己说要分手，
可没答应。这不是李总吗？你在这干嘛？怎么到哪都可以看到你啊？你该不会是双胞胎还是三胞胎共用一个名字吧？李总是不是网上游戏玩太多了？我上一个马甲还是小号呢？你来这干嘛？方思待会要跟我出去，你还是早点回家洗洗睡睡吧。那好吧，我现在就回家洗洗睡吧。还有，洗衣服。洗头啦！你干嘛？李涛，你干什么呀你？你回来了？回来？什么回来啊？我住你家啊？没有啊。还好我还以为……他住我隔壁。哈？李唐，哎，李唐，你听我说，李唐，你下车，李唐，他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也不知道，他一看到我就这样了。这不就叫意气用事吗？看来把方思交给你是一个错误的决定。李唐，你以为你跟方思一起上班就了不起吗？现在我可是跟他一起睡觉呢。名花有主又怎么样？我能松他吗？方思被我骗得糊里糊涂。你放心吧，我们的婚礼肯定有一个最准前男友的位置给你坐。我挖墙的技术很高的，你清楚吗？混个屁呀！臭腐方思，你以为只要我不放弃，我一定可以感动你这个臭石头？现在让那个信都住到你家隔壁去了，不太夸张啊？这么大两套穿，你不累吗？好不好笑啊？李唐，他怎么会来啊？老子今天装不在家，没空理你。李唐，你别以为你装不在家不出声就行了啊！你说你一碰到什么事就往家躲，你这点小伎俩以为我不知道吗？开门，赶紧的！是，好像我小时候不知道呀。我今天就是不想跟你说话。我知道你不想跟我讲，你可以不说话，你听我说就行了。怎么我心里想什么他都知道啊？都让信你睡到人家隔壁去了，你要解释个屁啊！那你不开门，我就在这里说了。尹浩然他只是住在我家隔壁，他自己找的房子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我身上有监视器吗？你不是说晚上还有重要的酒会吗？你现在藏在里面，你准备怎么样啊？操死！他搬过来是有原因的，你听完再生气好不好？你不开门，我今天就不走了。正刚好，我家缺一个开门的。怀抱既然不能逗留，何不在离开的时候，你以为你不开门，一边享受，一边泪流。
右，走过渐渐熟悉的街头，10年之后，我们是朋友，还可以问候，只是那种温柔，再也找不到拥抱的理由，情人最后难免沦为朋友。直到和你做了多年朋友，才明白我的眼泪妈，不是为你说不开门就不走，也为别人而流。以后谁会相信说话不算？他不会又给我拔枪了？啊！我还以为他又爬我家的墙哎。厨房这里疯了是不是啊？谁让你不开门啊？我不开，你可以走啊。去找你家那个什么尹浩然啊。你先扶我下去。快点！一天到晚爱爬墙，爱爬墙。干嘛？自己下来啊！你快点！下来啊！哎，真的。那我走了啊。走啊！我去找浩然了。去啊！我真走了。去找你家浩然啊！我真。你敢？李唐，我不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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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李唐，我本来是想告诉你的，但是浩然说，浩然，你叫的亲热一点啊！你老是说我不认真，现在我认真啊！乔瑞斯早说要放弃璀璨了，是浩然拿着自己钱在支持我。李唐，你出招了，这一次我不会再让你了。厨房是多姐啊，搞了半天是要节省宣传费，是为了他骗我。我每次想说都被你打断，现在我们宣传费都高成那样了，除了璀璨，还有通灵的事情没有解决。他为了宣传，连房子都卖了。他卖房子是为了住在你家对面，你到底懂不懂？你怎么那么傻？他傻，你跟着他傻，你能不能冷静一下？你不要乱猜了好不好？反正我决定了，宣传费我就是要挣。看他什么时候露出狐狸尾巴。小心眼，你怎么那么小心眼呀？我现在都跟你说了，我都告诉你了，你还要怎么样啊？你不知道他这个人，他什么？他什么？他现在拿钱自己撑是不是？好啊，我就看他可以撑到什么时候啊！最好撑到现在得把那个房子卖掉，我把它买下来啊！璀璨是堂皇的，是好是坏都该咱们自己承担。你不能因为看他不顺眼你就这样，对不对？就算咱们任性，也得有个分寸。对，我任性，我任性，怎么样？我就是任性。反正历史会证明我有多优秀，多伟大。对啊，李唐多伟大，多优秀啊！璀璨怎么会失败啊？而且我一定不会让璀璨失败的，我保证我一定红，就算没有30场秀没有素，我一定会陪你走到底的。我保证，我发誓，身为堂皇的一份子，我肯定会陪李唐撑到最后。而且人家浩然也是个外人，你干嘛跟一个外人这么斤斤计较？外人你还浩然的叫，我怎么没看过你把我当内人叫过？内，你肯定是内人。那个屁呀！你是李小唐，小皮糖。李小唐，咱们就不要再为难尹浩然了。我真的不是想为他省钱，我只是不想再欠他了。
要不咱们就把宣传费减少一些啊？国外的秀我觉得也没有必要做了，这样又可以减少它的投入，也可以降低我们的成本，一举两得，一箭双雕，两全其美，多好！现在场面做的不温不火的，万一璀璨失败了，他们可是要清盘，到时候无家可归。死胖子，你家的床够大吗？你少说这些有的没的。如果你真的无家可归了，那我包养你。那尹浩然怎么办啊？他还住在你家隔壁哎。那尹浩然他也不是个逃犯，他也没有扰民，他住在那儿，他也手续挺齐备的。他不是长得讨人厌的样子吗？长得讨人厌，我们管得着吗？你长得帅，我长得美不就行了吗？对不对？而且人家还帮了我一个大忙呢。上次我妈差点把房都给烧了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啦，不要再讲下去了。宣传费的事你说的算，你想怎么做就怎么做啦，好不好？你想干嘛？你要干嘛？我哪有想干嘛？你结巴干嘛？搞得好像你好像要对我干嘛一样。我能对你干嘛呀？我能干嘛呀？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敢，我一巴掌踢死你啊！你还欠我一个答案。什么呀？我上次跟我说你在笨郡广场。打我电话。喂，大哥，你人呢？这客人我给你请齐了，你跑哪儿去了？不，你这玩的哪一出啊？老板，你去哪儿啊？我在帮方师挑衣服，快到了哈，真的点，先这样，不说办。大哥，你让我撑多久？我撑不住了，又来一大波客人，人都来齐，就等你一个了。喂，哎，Tony， 哇，好帅今天啊！以后参加这种场合必须要穿我们公司的衣服 ，OK？ 嘿，你好，衣服已经准备好。好，谢谢。将来我的品牌也要不断的完善。除了衣服，还要有包、配饰，还有鞋子。还有内衣、内裤、比基尼。喂，原谅你。蛮好看的啊，来吧。太贵了，不要。你们女生每个月对自己好个1、2次还可以啊，我送你。那你可要想清楚了，送鞋就是送走人的意思啊！你真的要送走啊？真的假的？送鞋是送人家走。老板，帮我包10双。好嘛，我怎么舍得呢？对不对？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只好勉为其难的跟你白头偕老，最后送你个超级大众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冰雪聪明。是啊。这边等你啊！快，这边等你啊！哎，张总，李总到了。哎，好久不见啊，好久不见，不好意思哦。哎，你好，最近剪头发了？是啊，你好，不好意思啊，没事让你等那么久。OK， 好，稍等一下啊，我们招呼完了，然后一会儿过来陪你。哎，那个等很久了，等你很久了。好，好久不见啊。你好。是。年轻哦，看起来越来越帅了，见不下。我去先带他招呼一下。哎呀，
我叫康总。哎，你开玩笑，这位就是你隆重要推出的新贵设计师吧？傅小姐，我可是早就有所耳闻，果真是十分漂亮，难怪我们李总愿意花那么多钱，是吧，李总？啊？康总，你过奖了哦。我们都是专业人士，自然着重于服装的设计，不是设计师啊。想太多了。sorry， 喝多了。干嘛？我已经有了想回家的感觉了。不行，你今天表现得越好，对我们越有利。嘘，放心，你在哪我就在哪，我一定会在你身边陪着你。笑一下。李腾，我之前请大陆约你，我还以为你不会来。合并的事，今天晚上的这个晚会也算是宣传璀璨。你要是有良心的话啊，不要让大家觉得璀璨没有通灵就卖不出去啊。我知道了，知道了。李堂哥哥，哎呦，你怎么才来嘛？人家一个人都快闷死了。晚饭前面啊，还好有东石哥陪着我。你怎么会在这？人家啊，听说你要开品牌推荐会，特意啊从伦敦飞回来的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可是翘了好几天的课才回来的。我爸那个老古董啊，还以为我放假了呢。所以啊，你一定要保密哦。还有你也是哦，不许说漏嘴。是，女王大人。我不是女王啦，我今天呀要当公主。立堂哥哥，我今天这身衣服，总能陪你去见客户了吧？我今天有一个伴，这个是我们璀璨2期的主力设计师傅方思。我记得，哎，璀璨2期都是你设计的。也难怪啊，上次见你就觉得你不简单，比那个什么雅的要靠谱吧？你好，莫小姐，上次不好意思，惊扰了。设计师嘛，做好设计的工作就好啦。幕后工作者不适合待在台前。立堂哥哥，这种场合还得我陪着你去。我刚刚啊已经帮你谈了好几个客户了呢，就等着你去确认了。来，跟我走吧，来。哎，给你介绍一下哦，这是周总。手忘了以前都快着火了，你刚才去哪里了？那么晚，你们让我想。刚才应该出去了吧？啊？哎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我在这边又没什么事可做。你是主人，你走了，其他人怎么想？你才是主人。设计师做好设计就行了，幕后工作者干嘛待在台前啊？你在吃微微的醋？吃醋？你做梦吧！去死！哎，你刚刚骂什么？表情好可爱哦，可以再骂10遍吗？喂，这么多人看着呢。爱吃醋。你再这样，我真走了。再喝。松奖。好，我送你回去了。爱吃醋。啊！干嘛？啊！都是你害的啦！我刚刚急着出来找你，我都忘记自己的形象。我刚刚万一如果不小心被拍到，我怎么办？
哎呀，我美的你。我是真的吃醋了吗？还是因为他又把我一个人抛下了？应该不是吃醋。傅方司，我是说真的啦，我明天上报纸怎么办啊？难怪这个地址那么眼熟啊！傅方司住在这儿啊！你可够狠的啊！你还送个花去那边呢，你现在才反应过来吗？切，我又没来过。不过你也挺厉害的嘛，这不仅搬到傅方司旁边住，还向礼堂挑衅。哎，采访一下，你这主动向敌人报告自己位置，怎么想的？因为我要向他宣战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你要是把他惹急了，他可是无限制的增加宣传预算，那我们怎么办？你放心吧，不管礼堂急或者不急，赢的都是我；预算加或者不加，输的都是礼堂。为什么？如果礼堂不加预算的话，那一切都是照旧。那我可以继续帮方司，也可以继续住在方司的隔壁。如果他增加预算的话，那方司就会觉得他很幼稚，像个小朋友。你明白吗？哎，那你现在工作重心就是追方司呗？喝酒了，八卦干嘛？记得我刚刚教你的，以后面对客户的时候，态度要不卑不亢，还有要圆融，听到没有？巴拉巴拉说了一路了，我根本就记不住。而且我一个人面对客户的时候本来就紧张，天生就是这样。那就这样，你就把客户想成是我。那我不是见一个就要拍死一个，到时候弄得满地都是小礼堂，他到现在多麻烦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你每次看到我的时候都那么伶牙俐齿，那你就把每个客户想成是我，就没有问题啊。可是我们两个天天见面就吵架，不是你跟我吵就是我跟你吵，那到时候我不把客户给骂到死堂。你不跟我抬杠，你会死是不是啊？傅方司，我只是要你有积极的态度跟快速的思考反应，其他你自己拿捏，懒得跟你说这么多。浩然，方司，你先上去，我要跟他说。没关系，我有话要跟他说。你放心，我保证不打死他。制套腰包这种事你都干得出来，还借机搬到方司家旁边去住，这演哪一出啊？你要跟我说的就只有这些，无聊。你不怕我再追加预算？我特别希望你能无限制的往上加，不过这一次你好像没有犯幼稚的错误。看来每一步你都算好了吗？有一步你没有算，是什么？一个叫 Amy 的女人。怪不得你每一次见到我你都要动手，原来是因为这个。为了你再让她伤一次心，值得吗？真想不到，花花公子竟然也有对感情认真的时候。我这个人认真起来的时候，连我自己都感到害怕，所以我奉劝你离傅方司远一点，否则后果你自己负责。听到没有？就以我这些年做生意的经验，如果你的对手动不动
就要恐吓你的话，那他已经输了一半。你再说一遍啊！小心放肆再看啊！我告诉你，总有一天傅方是知道你的所作所为，到时候离开的可能会是他。